那现在我们就进入这个杂心所，进入杂心所。好，六个杂心所，我们知道是寻视圣洁、精进、习跟欲，这个六名为杂心所。那么杂心所加上七遍一切心所，就是通一切心所。好，我们先看关于这个杂心所的。杂心所，如果你把它跟所缘连在一起，就很容易了解这个杂心所它的意思。你看，这个寻的，我们前面在讲禅师的时候已经有讲过寻了，对不对？寻就是把心跟心所投向所缘。啊，寻还有另外一个意思，就是思维。啊，那个我们等一下再讲，我们先把重点讲出来，就是。六个杂心所，寻视圣洁、精进、习意。如果你把这个跟他，我们把这个跟所缘连在一起，就容易了解他的意思，就是把心跟心所投向所缘。那么视的话，就是重复的审查所缘，啊，重复的取所缘。我们在讲这个禅师的时候已经很清楚。圣洁的话呢，是确定所缘。这个圣洁，如果你没有发力文。那么只看他的中文的话，念圣洁，你会以为说，哎，好像是很殊胜的了解，是不是？望文生义，不是，因为这个洁不是了解，这个洁你看它是 mokkha，圣是阿底嘛，哈，阿就 mokkha 是跟解放有关系，它的字根是跟那个解放，mukkha 有关系，所以圣洁的意思是把心解放，接纳目标。这个解是解放的意思，不是了解，所以是把心解放，这个迎向目标，那么是确定所缘，或者是决意，有一个那个我们决意，圣洁跟决意可以说是同样的意思。譬如说你现在，在学习阿毗达摩，你就可以做一个决意，决意什么？决意要把阿毗达摩学好学满，绝不半途落跑，那是一个决意啊！这里打坐的时候也是也叫决意，对不对？决意30分钟内，脚绝对不要动，身体绝对不要动，是决意啊！或者是说你已经有定力了，你决意1个钟头以后要出定，这个所以这个圣洁是这样，是把心开放，接纳目标，确定所缘。决意所缘，它跟决意是有关系的。好，那精进，精进是他努力使心与心所对所缘升起。对不善法来讲，他是努力以使贪嗔痴升起。那么对善法来讲，他是努力以使无贪无嗔无痴升起。我们知道这个杂心所，还有刚刚的遍一切心心所，它都是可以善不善跟无记，对，所以同样的，这个寻视圣洁精进。啊，都可以是善不善无记。那么如果是善的，那就是正精进；不善的，就是什么邪精进，对不对？好，这个习是喜欢所缘。那我们知道，在八大三心里面也有习啊，在这个12不善心里面也有习，对不对？所以它是杂心所的特色。那么这个欲的话呢，就是想要获得所缘，想要做，就是看啊。听啊，嗅啊，尝啊，触啊，与视之，它是愿贪嗔痴或无贪无嗔无痴升起，所以欲我们知道这个欲，因为它是杂心所，我们一般对欲来讲，好像都是比较是负面的看法，对不对？但是事实上，这个它是杂心所，所以它也可以是善的。有没有听说过善法欲？啊，到这里对阿毗达摩非常的好要，那这是不是就是一个善法欲？这是一个看法。好，那么大体上你看，这样寻视圣洁精进习意，是不是大体上就能够掌握它的意思了？因为这六个心所并非与一切同时升起，而只是与某些心同时升起，所以称为杂心所。那七遍一切心所跟六个杂心所合起来叫通一切心心所，因为他们可以在善法与不善法。两者升起，好，那么现在我们一个一个来看，因为巡视以前看过，所以我们应该可以比较简单一点。那
我们看这个啊，相位现起诸处哈，好，先看这个里面的叙述，因为这个啊，这里在解释杂，我们知道是杂的意思了。那么这六个心所与遍一切心所一样，在品德上是可以变更的，那么就是他的品德决定与之相应的其他心所。啊，他们以遍一切心所的差异是，他们只出现于某些心啊，不是一切。那么寻在讨论禅那的时候，已经介绍过寻，就是五禅支的第一个。寻把心投向目标，特向是把心投向或导向目标，作用是前面的撞击目标，现起是把心导向目标。虽然诸事没有提及他的经营，但可以知道目标就是他的经营。所以这个杂心所，特别是跟那个所缘有关系。当然，所有的心所都是跟所缘有关系，跟心一样，都是要认识所缘。那这里也讲说，一般每种名法都有好几个经因，啊，目标与相应名法都可以作为每一种名法的经因。那因为缺少了以上两者，没有任何名法能够再升起，所以依处色也可以作为无蕴一切名法的经因，但正典通常就列出最主要的经因。那一般的寻只是把心投向目标，然而通过别意定寻就能够变成禅支。其实它名为安止，把心安止于目标，寻也称为思维，三卡巴，寻有另外一个意思叫做思维，而且分为邪思维跟正思维两种，那或者是八圣道的第二道分，大家就知道八圣道或者说八正道是哪八个？正见、正思维，对不对？正见、正思维、正疑、正命、正定、正精进、正念、正定。那个正思维，它在阿毗达摩里面就是寻思心所，寻思，所以它另外一个这个名称叫做思维。那么因为它是杂心所，所以有邪思维，有正思维。那么我们在以前刚学的时候，它也有翻译成正智。正见正智有没有？当翻译成正智的时候，就好像比较不容易了解，因为这个正思维，这个思维是寻的另外一个名称。那么这个在中部第十九经，大家知道中部第十九经叫做双寻经，叫德维达就是两种，低。有 D 就跟英文有一点类似，英文两种的时候常常用 di 有没有 di，dimension always 有没有因为这个是印度语系的，所以常常都有关系。像山英文的 T 就是 T，那我们的山也是跟 T 有关系，有很多是这样。还有那个 O 有时候跟 V 有关系有没有？好，那这个维达是种就是两种寻。你看这个维塔卡就是寻。两种寻经两种寻经，就是有的把它翻译成什么双响经，有的翻译成双考经，这个好像都不是很精确，因为它事实上它是维他卡嘛，所以两种寻，事实上就是两种思维。这一部经就是在讲正思维跟邪思维，因为寻是杂心所为，所以它的寻也叫做思维所以。这一部经就像是正思维跟邪思维，那这一部经是佛陀他在讲说，他还没有成正觉以前，他发现自己有两种这个思维。我们知道正思维的内涵是什么？我相信很多人都有读过了。正思维的内涵是什么？就是出离思维、无恨思维、无害思维，对不对？有没有听过？就这样。那这部经就是在讲，他佛陀说，在我正觉以前我就是会有这样，我住于诸寻的两种这两种寻，那么欲寻这个恶欲寻、加害寻，那这个是邪思维。那如果是正思维，后来他放弃了这些嘛，他知道这些的过患，那么后来的正思维就是出离思维、
无恨思维、无害思维。所以详细的你自己去看，就是说这部经它讲的就是正思维跟邪思维。正思维或者是邪思维都有三种啊，譬如说八正道里面的正思维就是出离思维、无恨思维、无害思维，这个就是正思维。我们知道寻是有朝着什么方向的那个意思嘛，所以呢，我们就是要朝着出离啊，朝着什么这个无恨，朝着无害，对，这个方向去走，这是关于这个。行有另外一个意思，叫做思维。另外，大家知道打坐的时候是不是常常会有妄想，对不对？那这个妄想跟这个行也有关系。如果你打坐的时候，你的妄想，你是想一件事情很有系统的，你不是注意到目标去，因为你的目标是在这里呼吸，可是你心跑掉了，但是你心是在想一件事情啊，这是很有系统的想，那么这个就是行。有系统的就是行，那如果你是等一下想这个，等一下想那个，等一下想目标变来变去，变来变去，那就是什么？那就是调集，调集。所以你打坐的时候的妄想可能有这两种情况。那如果你称为妄想，就是说是行的，有系统的；那如果称为调集，那就是没有系统，行的没有系统，杂乱无章的那个。但是脱离了这个目标，他走杂乱的人生，在那边乱跑。那么这个是关于寻，我们再看一下这个寻，这里所写的话，我们再看他的这个相位现起处处，再看一下寻是把心投向或导向目标，这是它的这个特性。那么它的作用就是全面的撞击目标。它的现起呈现的方式是把心导向目标，那么它的这个静音就是目标啊，或者说目标加一处，加上这个处前面的那个处心所那个处，看它的巴利文维塔卡寻的巴利文是这个维塔卡那那个英文是 initial application。这里的 application 是专注的意思，application 有好几个意思嘛，那有这个申请啊，有应用啊，然后还有一个专注的意思，那这里是专注的意思，initial 是开始的，就是初步的这个注意的目标。那么如果是是的话，那 Ujjhaka 它是 sustained sustained application 就是持续的专注目标所以看这个英文，我们就大体上知道这个意思就像我上次。寻跟四，我举了一个例子因为爬山发生山难，直升机要去救。直升机从起飞到那个发生山难的地方的时候，就叫做寻。然后已经到了那个山难的地方，停在半空中要吊挂的时候，那就叫做四，对不对？就是寻跟四那寻的英文巴利文跟英文。那么接下来我们就看四了看四。四呢也是禅师之一，它的特性是重复的审查目标，那么作用是重复的把相应明华视为目标，现起是把它们勾住目标，静音是目标，就很简单。我们再看这里，一再的视察与所缘，它的作用是重复的把心相应明华视为目标。至于所缘，那么呈现的方式是令心继续目标，那么它的静音就是目标，或者是目标加一处加上处，我想这个可以不必再详细讲那么再来就要看那个圣洁了，圣洁。直译巴利文阿提摩卡就是把心开放，让心让它进入目标。所以你看这个摩卡，摩卡是解脱的意思，就是把心开放，把心敞开来，然后迎接目标，就确定说这个就是我要的这个目标由此译为圣洁或者是决意，它的特性是确定目标，作用是不犹豫。那么这个不犹豫呢，就是跟疑刚好怎么样？颠倒，那不善心所是不是有一个疑这个
圣洁就是跟一刚好颠倒。如果你对阿毗达摩有圣洁，那么就一定不会绕跑；对阿毗达摩有疑，就很容易绕跑，因为犹豫不决，对目标还是犹豫不决。学这个有用吗？这么复杂，用得到吗？那么就会犹豫不决。那事实上，这是这个可以说是最高级的心理学。如果你还没有跟实修结合起来之前，这个事实上它是最高级的心理学。啊，现期是确定或决定，静因是要抉择之事。那么基于他的目标，对不可动摇的决心，他被形容为石柱，是那么坚定，对这个目标这么的坚定。就是决意，就是决意，就是圣洁，就是决意啊，决意要像石柱那样不动摇的确定所言。再下来，我们要看精进，对不对？首先，我们看这个精进的这个巴利文，它是很有意思的哈。我们看这个精进的巴利文，精进啊，它是维利亚，是维罗亚加上亚，我加亚以后，它本来前面是名词，加亚以后就会变成抽象名词。那你看这边。原来这个威瑞、威瑞或者是威瓦，它来自于威瓦、威瓦哈，是英雄的意思，它是英雄哎。那么维利亚的意思，维利亚的意思就是英雄气概，英雄的气概称为精进。那精进是跟这个英雄气概有关系，那是英雄把它变成一个抽象名词这样。那么，或者说诸英雄作为精进，或遇到适当的方法，依离一方便，当机器，当转起精进。那么大家知道这个，因为它是杂心所说有正精进跟邪精进，是不是哈？那么这个精进呢，我们知道，就是说像你修行要成功，就是两件事情缺一不可。哪两件事情？就是波罗蜜跟什么精进？你有足够的波罗蜜。不够精进，那可能就是不太会有成就。但是如果你只是很精进，可是没有波罗蜜，那也很难有成就。所以缺一不可啊！当然，不管我们有没有波罗蜜，都必须要精进，因为它可以累积波罗蜜。但是不要是邪精进，因为它是杂心，所以有可能是邪精进。如果方法错误了，那就是邪精进了。精进再怎么精进都没有用。好，那么我们现在呢，回到这里来看这个精进。精进的特性是支持奋斗或激起力量，作用是支持或稳固相应明法，限期是不放弃，静音是悚惧或逼迫感，或精进事，也就是任何能够。激起这个精进的事情，是不是？那有如在一间老旧的屋子加上几只新柱子，以防止它倒塌；或者有如作为祸源的生力军，令国王的军队击败敌方，精进也能够支持所有的相应法，不令他们退减。那么这个精进，我们知道它是。四神族之一，对不对？有没有听过四神族？神族叫做 Iddhipada， Iddhipada Iddhi 叫 Pada， 那 basis of psychic power。神，这里你看，就是有神通的基础，神足，就神通的基础。那么四神足是什么？欲神足，刚刚讲的那个杂心所，这个就是我们后面那个杂心所，最后一个那个欲也是神足，然后精进神足，还有什么心神足，还有什么观神足。那个四神主在第七章会讲到，那么这个你想要有成就或者想要有神通，就要靠这个这四个因素，
所以它叫做四神主，精进是神主之一。我们看这个精进，精进它的静音是恐惧或者是逼迫感。那这个三维嘎这个字啊，我们要认识一下。三维嘎这个字，它是一个虽然是好像恐惧啊逼迫，好像有一点负面，事实上不是啊。这个三维嘎是一件好事，如果你有这个恐惧感，这是一件好事，因为你有恐惧感，你才会想要修行。恐惧啊，它恐惧或者是。那你看讲宗教性的程序情绪，所以有时候我们这里把它我们说有时候把它翻译成恐惧感，恐惧智就是啊，就是你有受到这种苦的压迫，然后就想要解脱，所以有这个恐惧智。那么精进的这个静音或是恐惧智，另外有一个字叫做部位智，在十六观智里面有一个部位智。那这个部位哈，这个叫巴雅，好，我们要关掉哈。巴雅，你看这个部位，巴雅这个字哈，可以是好的，可以是不好的。如果后面加一个涅那，那部位字那就是好的，那就是十六观字其中的一个。啊，如果你只是畏惧、恐怖、害怕，那就是不好的，因为害怕是属于嗔心。所以这个字可以是好的，你看这害怕惊骇的时候，那么就是属于这个嗔根心啊。但是如果是三维嘎，都是好的，是这样。所以他你看这里讲说，静音是恐惧或逼迫感，或者是精进式。那么我们看这边的说明，这个恐惧式是觉知生之恶难，就觉生什么脑之恶难啊？有八件事情可以升起你这个恐惧智，哪八件呢？这生的恶难就生的苦，这个老的苦、病的苦、死的苦，还有堕恶趣的苦，还有过去生死轮回为基因，我们可以把它改成为根基的苦，这样比较容易了解。过去生死轮回为根基的苦，还有未来生死轮回为根基的苦，还有觅食之苦。你看你要上班啊，没有办法好好的修行，是不是觅食之苦？所以这个八苦，你看生的苦，好像生过孩子的人都知道很苦，但是这里你想被生的人其实也是很苦的，你在那个肚子里面待10个月。那里面好过吗？因为都忘记了，所以不知道嘛。事实上是叫你再回去待一天，你都待不了。在那个羊水之中，然后一切恶臭之中，这是生是很苦的。但是有时候呢，这个死好像还比较没那么苦。那个老的苦跟病的苦是很可怕的，是不是？老的苦、病的苦也是比那个死的苦更可怕。堕恶趣当然是很苦，你看那个这个堕了恶趣之后，那么这个在地狱里面当然是一直遭苦啊，变成动物，大部分的动物也都是为了觅食啊，是很苦的啊，不是被吃就是要找食物吃，然后不是被吃就是吃人这样啊。好，这个因为这个八个苦让我们升起这个恐惧感，但是我们如果你没有好好这个去体会的话，没有好好去思维的话，事实上受了苦之后还是船过水无痕，没有深切的体验这个苦，你还是不晓得要修行。另外这里是说审查这八项是会愧相应而升起的智，是愧惧智。愧惧智你看它是沙哈他帕那帕尼亚那，那事实上它是沙哈加上阿他帕，沙哈就是半的聚的，就是一起的意思啊，有没有啊？半有的意思啊，这个 otapa 就是愧，惭愧的愧啊，因为那个 a 跟 o 加起来 o a 被吃掉了啊，然后 nana 就是智啊，那就是愧惧恐惧智啊，愧惧智或者是恐惧智，由于具有这个恐惧智者。多数会很热诚且精进的修善，所以阿姜才说
如果你不会，如果你没有看到苦，你将会继续受苦。你如果没有看到苦，你真的是会继续受苦，你都不以为苦啊。那么，如布施、持戒、禅修等等啊，会精进的修善。我们知道有十大善事，第五章会讲。我们就是要努力去做的，哪时间呢？布施、持戒、修定、恭敬、义务、回向、随喜、闻华、说华、持己见、正直自己的见解，这是实践福事、福业事、福事啊，十福业啊，十福业，布施、持戒、修定、禅坐啊，布施、持戒、修定、恭敬、义务、回向、恭敬啊，对，盘点恭敬啊，义务就是服务僧团，服务盘点，回向啊，有了功德以后，我们与众生分享啊。啊，随喜啊，看到人家有成就，我们随喜啊，闻华啊，就来学习这个华。我们知道这个听闻正华啊，这个我们知道那个是什么？是入流支是什么？听闻亲近善事，听闻正华，如理作意，华随华行，对不对？啊，这个闻华啊，说华啊，持己见，正直自己的见解。因此，总计就是导致精进的静因。另外，还有八件精进的事情，能够激起精进。那八件精进的事情是什么呢？一个远行之前省思，远行时没有时间修行，所以在远行之前加倍精进。要出门以前加倍精进，因为出门的时候不容易修行。远行之后省思，远行时没有能够好好修行，所以在远行之后加倍精进。那么工作之前省思，工作时没有时间修行，所以在工作之前加倍精进。工作之后省思，工作时没能好好修行，所以在工作之后加倍精进。生病的时候省思病情可能恶化，所以趁早修行。病愈后省思，生病时没能好好修行，所以在病愈之后加倍精进。第七个是得不到足够的食物的时候省思，吃的少，身轻好修行。那得到许多食物的时候省思，吃的饱有利修行。常常都跟相反。未吃肚空，吃饱肚重，都是休息的借口。然后你看这里说什么？工作在省思工作之前没有时间休息，所以工作之前加倍精进。有的人呢，就是礼拜五特别慢下班啊，拼命工作，因为礼拜六、礼拜天要休息，没办法工作。然后礼拜一也特别慢下班，那什么？因为礼拜六、礼拜天没有工作，所以礼拜一要特别用心工作。所以这个精进不知道是正精进还是邪精进，还是分不清楚，是不是有人这样？好，那这个你看这个八个精进事啊，八个精进事。好，我们再看这个他的那个相位现起处处啊。精进是努力能够忍受所面对的任何苦，那这个是那个特相啊。那么作用的话呢，支持或稳固相应莲华，呈现的方式是不放弃。那这个足处呢是耸聚智啊，耸聚智在真智部里面有讲到啊，佛陀说有耸聚智者能够正确的精进。那么另外就是八个精进的事情，所以有八个能够激起耸聚智的，还有八个能够激起精进的，就刚刚讲的，这是关于精进啊，知道它是可以有正精进的，可以有邪精进啊。那么如果以佛我的观点来讲，你非常努力工作，没有修行，这样是邪精进啊，不是正精进啊。那精进是跟英雄有关，另外精进是神足之一。好，那么接下来我们看他精进的这个巴利文跟英文 Virya 啊，还有他的英文就用 energy
还有刚刚圣洁哈，adimokkha 那是 decision 哈，decision 决定，圣洁啊，精进。然后现下来我们看习，习的话前面也有讲过，那个讲禅智的时候就有讲过，习 pitti 啊，这一的长音，在解释禅那时候已经有提过，它特性是令欢喜，作用是令身与心清新，或遍布。圣心深色至全真，这个圣心深色，圣心深色就是有殊胜的心深色。当你在打坐那个时候，善心升起的时候，那时候的心深色就一定是殊胜的。这个心深色我们在第六章会讲到，心深色跟我们这个禅修什么这个也很有关系，让你的心身是很好，你禅修的时候才会很稳定，才会很好。啊，那心身是呢？现期是身心喜悦，静音是名色，或者是说目标，或者是目标加一处加处，这个是习那怎么样能够培养习呢？这个。六随练可以培养习，如果你打坐实在是没办法习啊，就是说不是很喜欢打坐，那么要培养习的话，就是你可以用这个六随练。哪六随练呢？在第九章会41处的时候会讲到随练，那么有这个活随练、法随练、生随练、戒随练、舍随练、天随练。可以自己去参考六随练在第九章那个地方，啊，这个是可以培养习的，习的。我们再看这个，它的相位现起处处啊，习是喜欢目标，那么它的作用是令身与心喜悦，还有呢，就是散播圣心深色至全身，然后这个现起是身与心的喜悦。足处是目标，或者是对目标喜，或者是目标加一处加处，那么这是关于喜，然后那个它的英文是 zest 喜。好，那我们再看这个最后一个杂心所欲，我们知道欲，因为是杂心所，所以有善欲，还有呢不好的欲。这个意指的是想要行动，想要行动，也就是要实行某件事，或者是获取某些成就。那么要分别这个意枪打跟属于不善的这个贪，或者是贪欲，不善的贪 loba 就是我们一般讲的贪，就是 loba 另外有贪欲 raga 这也是贪，跟贪。这个意思差不多的，有好多个名词哦。那后两者肯定是不善，这 Lobha 跟 Raga 肯定是不善，但是前者就不一定了，因为这个它跟善心所配合的时候，就能够作为追求良善目的的善意，或者叫善法意。那么它的特性是想要行动，作用是寻求目标，现起是需要目标，静音是所需求的目标。那么他比喻把心之所伸向目标，然后我们现在知道欲是这样啊，它是杂心所，所以有善欲有不好的欲这样有善欲跟不好的欲，欲它就是比喻，我们可以比喻，我们再把这个看一下特性是欲行动，作用是寻找目标，现起是需要目标，静音是所需求的目标。它可以比喻为把心之所伸向目标。我们知道要有这个意，事实上这个意我们可以用一个通俗的名词来形容是什么？就是企图心，对不对？如果你没有企图心，其实做事情也很难成功这个意，所以是神主之一。刚刚精进是神主之一，这个意是不是也是是神主之一？你如果没有那个意，事实上很难成功。不管你去这个的目标是什么，你都很难成功。这个意呢，就是比喻
把心之所伸向目标，是需求目标。所以我们再来看一下它的这个特性是想要做，那么这个作用是寻找目标，那么限期是要目标，需要目标，足处是所需求的目标，反正就是那个目标就对了。所以就是管理欲。那我们就说这六个夹心锁，如果你跟锁缘啊，这个把握它跟锁缘之间的关系，那么这个就容易了解啊。我看它的那个英文，英文就是 desire 啊，就是巴利文字枪打。好，那么这样我们就把夹心锁就这样介绍过去。